Mr. Pierre, please. You're like my new assistant. 介绍一下你自己。I am Miss Han's assistant. My name is Zhou Tian. You're like my new assistant. Your new assistant is Asian? No. I've never felt like this before. I thought you have 3 assistants already, but now you changed it to 1. Okay. Let my assistants bring you the go around. Okay, no problem. I wish you all the success. Sure. Bye-bye. Pierre, please follow me. Bye-bye. 泰明、韩露，跟你打听件事儿啊。Mr. Pierre 最近有他的消息吗？这样，好，我明白了。什么时候回北京啊？好，回来见。知道吗？原来 Mr. Pierre 他已经负债累累，而且现在是谎话满嘴，所有他旗下的设计师都不跟他再续约了。 在欧洲混不下去了，然后现在可能要到中国来发展。那他肯定是会跟不少杂志社联系喽，不止我们一家啊。那当然，要不然他改班机为什么不通知我们呢？让大家闺秀去接他。看来我们是不会跟他签约了。有事吗？哦，这是下一季流行妆容设计方案，一共2个。 敬请主编大人定夺。主编，对不起啊。 没想到第1天上班就出错，我一直以为自己不笨，可是没想到，连最简单的事情都做不好，还连累别人。明天我就不来上班了，希望您能找到一个能够帮助您的助理。对不起啊。 昨天在这理直气壮跟我说话那个劲儿到哪去了？你今天的工作就是站在这里看我吗？奇迹第2次发生，难道？ 你有什么魔力？今天所有的事情都交给新的助理。这是今天的任务单和你需要的所有东西。削15支铅笔，都在里面了。 到对面的洗衣店取衬衣1件，外套1件，围巾1条。围巾也要干洗啊？你当然是不需要了。哦。到 Lawrence 的设计室取2项配饰，10点半之前到餐厅将主编的午餐改为全素。到西西健身房找李先生，跟他说他周日的新笔见面会韩主编不能去了。这些不能打电话说吗？他从来不用电话啊？ 买76号果绿色羊绒马桶软垫，安装在杂志社公司A3号专用隔间。我的咖啡怎么还不送进来啊？哦，好的好的。
答应了我行 A 班，你拿的什么东西啊？ A 版不是摆在最前面那个吗？啊 ！My God！ 我是造型师啊，到底要寻哪年啊？你要的电话留言在他那里，你找他。谁是在我这儿了？你问他。你告诉他，我们俩是同一天来韩上的，是我得听他的。你问他，我是不是比他早来韩上3个小时？会。我只是想说，能不能先把留言给我，完了之后你们再慢慢找。哼，不能。你看看，这15支铅笔15个长短，你让主编怎么用？太凉了，换一杯。哦。陆总监，哎，这个，可以带上。嘘，是主编让我来的。嘘，你在笑什么啊？我觉得差不多的，干嘛换来换去的呀？你以为你在哪儿啊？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不好意思啊，我没想到这是这么严肃的一件事情。倒霉孩子，我原谅你的无知，你上去吧。好，拍吧。主编，你看，我在中国大饭店碰到了资生堂中国公司的宋总，我们俩当时站着就敲定了协议，先签1年，每期40个版面，费用呢比之前荔枝啊高出10%。你看，现在就等您签字了。哎，除了资生堂，猫猫珠宝跟我也有进一步意向接触。主编，我想请问一下，韩尚的广告总监人选，你是怎么考虑的？你看，现在广告部没有人具体负责，很多事情都不太好办，所以我看还是应该尽快的定下来吧。啊，主编，那你签完字打电话通知我一声。乔总监，资生堂是你给韩尚的一个大惊喜。啊，那主编还会跟皮埃尔签约吗？当然不会。我想，苏芒的芭莎也不会。好吧，那我先出去了。尚董，哈喽，韩尚广告总监的人选你定下没有？正在物色。如果你那里没有很合适的，我看就考虑乔美美吧。你们相交多年，配合起来比别人更有默契。尚董，如果您决定的话，我没有任何的意见。我相信尚董应该已经知道，乔总监送给韩尚了一份大礼吧。周天，周末你怎么来啦？接你下班啊？多远呢？倒了几趟车啊？到这儿我才知道我绕路了，下次我倒3趟就行了。你笨死了！第一天上班怎么样？适应吗？挺难说的，我觉得好复杂啊。啊，没事，第一天嘛，适应就好。也许这儿的工作就是这么复杂吧。加油！
们那儿也太复杂了吧？啊？哼，我听着也不像什么正儿八经工作，不是跑腿打杂啊，就是人际关系，要不然就是搞帮派斗争。这白领的工作也太复杂了吧 No no no， 我们那儿不就挺好的吗？行了吧你，人家发哥说的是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这说的是人啊。你们那儿除了你和王师傅是人，剩下会喘气儿的那都不是人。哎，甜甜，我看要不你就别干了，我就不信工作都那样。你说你一个名牌大学的毕业生，凭什么受这份气呀？是啊，我也觉着你周田应该不是进什么通讯社，就是哪家大报纸，谁知道你却进了，哎，进了什么来着？什么？韩尚。听，韩尚，这名儿莫名其妙的，那么奇怪。韩尚，你真的在那工作啊？这可是韩露亲自创办的杂志。听说这个女魔头超级难搞，助理平均3个月就要换一次。但是能去给她当助理，是很多女孩梦寐以求的机会。从她那出来，都能找到特别好的工作。周田，这对你来说是个好机会，你要加油。唉，我不熟悉那里的环境，第1天上班就犯了一个超大的错误，还不知道明天还能不能继续待在那儿呢。其实吧，我现在的工作啊，就是一个跑腿儿打杂的，1天忙下来，其实什么都没有学到。那就甭干了呗。你说挣这份钱多委屈啊！淼淼，不是每一个人都像你含着金钥匙出生的。哎，每天吃喝玩乐的，你说说你啥时候为钱愁过？就是，你可以不上班就不上班，因为你的老板是你的亲爹亲妈。我的老板可是你，我要不踏踏实实干活，我拿什么钱给你的凤兰交租金呀？哎呀，你们怎么都说到我头上来了？我是招你们了还是惹你们了呀？来，钟老板，我给你放松，来吧。你要干什么？别闹了，都看着呢。注意推拿。承诺，讨厌。不是吧？真累成这样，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在快递公司送快递呢。好了，不管怎么样，我们还要祝贺甜甜找到新的工作，来，为我们都能自食其力，干一杯。干杯。我啊，有你们这帮朋友当我的靠山，还有什么过不去的？没问题，干杯！干杯！妈，哟，你怎么还不睡觉，还擦什么呀？没事。我问你，明天学校开家长会，你肯定不去了吧？药吃了吗？这药啊，我恨不得1天吃它6顿。只要以后呢，能去给看看开家长会，不忘记老师都说了些什么，我也就知足了。没事儿的，明天我就叫我的助理跟康康的老师电邮，家长会他说些什么，我全都知道呀。你跟老师可以邮件联系，你跟对象也能邮件联系吗？对象？你真的想一个人过下去啊？妈，我一个人过得挺好的，操什么心呢？来，我帮您铺床睡觉，别擦了，走。好吧，听你的，别操心啊。5月11日，晴。第1天上班，我却是沮丧的，甚至有个奇怪的感觉，在韩上就像是在做梦一样。因为一个错误，我被罚的整整1个下午的跑腿。最清晰的是韩露那种女王般的模样。在真实的生活里，怎么可能有女王嘛？除非是在做梦。今天犯了这么大的错，明天我又会遇到什么呢？去电视放，去电视
秒钟，见你希望中打转，像一缕动，往了一缕动，往了一次再考虑，在试着考虑量，时装高则量，上网高在乱的场所，秋天才停车，秋天才停车，你一样的想你一样，人生就是为了太像，谁回到太前了。 消失不见。是你又来，是你又来，是我们拿来对镜我爱对镜是我舍得，是你这单是你色给我哪里？色给我见过老板手，见过老板手，我还在打岔。12年他就是出现。人来一片黄，一片该告诉说，第一副经验。 你是男装部的模特吧？您是哪位总监的贵宾呀？我马上走吧。小总监约了我。那就跟我来吧，跟我来。广告总监的位子，只要被我牢牢地抓在手里，哼哼，那我就完全有资本跟韩露抗衡。哎，你也太高估韩露了吧！我告诉你啊，在他面前，你可千万不要掉以轻心啊！你到我身边来，就必然要成为我的第二双眼睛。咱们俩联手，把韩露赶出韩善。我会给你这个行业里这个职位最高的待遇。那尚峰他能答应吗？他敢不答应？这个老滑头的钱不拿，白不拿。我去请乔总监。主编，不好意思，我刚才啊跟猫猫珠宝的董事长打电话，所以来晚了。好，今天我们会议的内容就只有一个，那就是韩尚广告部的总监由乔美美来兼任。 我完全相信，乔总监上任之后呢，韩尚广告部会取得令同行刮目相看的成绩。我特别感谢主编对我的信任，我会尽我自己的所有力量来为韩尚创收，给大家办好韩尚提供最好的条件。接下来呢，我就介绍一下我新请的助理。 世轩，韩总监好。哎，怎么是你呀？你小子什么时候回国的？回来1个多月了。今后大家要是有什么事情我不在的话，就可以交代宁助理。希望跟在座的各位合作愉快。世轩，坐吧。 我对资生堂这一次广告的要求就是一定要惊艳、震撼，给读者留下最深刻的印象。放心吧，主编。再说了，有陆明来把关，我是很有信心的。哎呦，乔总监，您可别把担子压在我一个人肩上，我会害怕的哦。哎呦，你就别太谦虚了。对了，世勋也就可以随时听你的调遣呀。没问题的，我跟陆明是老朋友。陆明，下周我必须看到很完整的创意案。 No problem。乔总监，你必须得力保我们跟资生堂沟通的渠道要畅通，有任何的反馈立即回答。好的。
来给乔总监当助理，我还真有点意外。哦，你以前可是中国最红的模特经纪啊！您视线变了，这就是最好的解释。你看，对不起，太不负责了。对不起，对不起。你怎么就没长出一颗爱美的心啊？这些饰品，不管在金钱上价值多少，它们可都是宝贝。你知道吗？宝贝是需要呵护、需要宠爱的。小美，哎，过来，把它收走。哎，你喷那么多水干嘛呀？你干什么呀？这是晶莹，我要的是晶莹的效果。现在还有吗？你在笑什么？这个水多水少有什么关系啊？后期不是可以修吗？这样多浪费时间呀！浪费时间？啊，不是吗？你看过我们的杂志吗？昨天看了，不就一本吗？对，目前还只是一本。看过之后，你记住了什么？很多图片，全是广告。你最喜欢哪本时尚杂志？别告诉我，除了一本《韩尚》，你没有看过其他的。我平时就是看看《瞭望》《新周刊》，哎，偶尔会看看《海外星云》。我认为你是找错工作了。你们的杂志本来就全部都是广告，除了广告还能让人记住什么啊？你们的杂志，我没记错的话，你可是主编助理啊。一本杂志首先要在商业上取得成功，才有发展下去的基础啊。那谁能保证不会本末倒置呢？我这儿很忙，你还是上楼去吧。好。不过，我要提醒你，在楼上，你千万别把刚才的话说出口。哎，帅哥，你真的是乔总监的助理吗？这还有假吗？可是你怎么看也不像是助理人才呀。人是不可以貌相的。这一行就是外貌协会，怎么能不貌相呢？你们找我到底有事没事啊？我代表全体杂志社已婚未婚的女员工问你几个问题。问吧，不过我有个条件，我不想回答的可以不回答。当然了，谁强迫你回答呀？你听着，你是谁，做什么的？从幼儿园到大学，从来这上班之前到现在，是在什么地方做什么？未婚还是已婚？未婚的话有没有未婚史？已婚的话太太又是谁？你和周总监是什么关系？在哪认识的？哇，我说你们俩到底是 KGB 还是 FBI 啊？如果你愿意的话，你可把我当成女警察，她是女特务，像我们俩谁招供，我们都很欢迎的。姑娘们，你们真是聪明伶俐、活泼可爱。如果我现在不是总监助理，我真恨不得马上招供。我到处找你啊，办公室里一大堆事儿，原来你在这儿逍遥呢。你给我听好了啊！我让你来这儿工作的前提就是规规矩矩的，听清楚。我什么时候不规矩了？我跟人家讲两句话就叫不规矩啊！你别老是那么啰嗦。
边还有没有人啊？应该没人了吧？谁把厕所都关上了啊？谁在里面啊？敲什么敲？开门呀！厕所也男女共用啊。开门！谁在里面啊？你叫什么名字啊？我叫周田。周田。在我们的杂志里，除了广告，你没有看到其他东西吗？我只是觉得他五颜六色的。你真的没有看出一种欲望？不是，我说的不完全准确。我是说，看完杂志以后，你不会有一种欲望想要去拥有它们吗？拥有什么东西啊？看来我们的杂志对你真的毫无价值。一个人要是没有欲望，他就永远不会进步。邱总监找我了。把你所有的手段都给我收起来，别招惹这里任何一个小丫头。那要是他们招惹我怎么办？你还嫌栽跟斗栽的不够，是不是啊？啊，你忘了你是怎么在国内待不下去，跑到国外去的？哎呀，姐，我知道了，我答应来帮你，一定会尽全力帮你的嘛。哼，我就怕你本性难改，不是我说你了，啊？你说泡妞，你也得看看对象啊。怎么，到国外待了几年，眼光和品味都没有了？周田那样的小姑娘你也看得上？吃饭呀你！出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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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出去！走啊！走了，走了，走了！呀！记着呢。哎，这是下午的拍摄方案，交给陆明，主编通过了。哎，我听着听着。哎，好的，我一定会尽快交给主编的。哎，卢先生再见。
哎，等，怎么回事啊？他睫毛上怎么会粘上水晶珠子啊？那还真是啊。 怎么会通过水晶珠子的方案呢？没想到，没想到。他们是一模一样的，所以原来你人在这里上班，你的耳、你的眼睛、你的嘴巴都放在家里头。你以为在韩上，谁能够这样滥竽充数啊？现在还有没有补救的办法呀？您先把照片弄成有用的，再惩罚我，我会全力帮忙的。连2个夹子都会搞错的人，我还指望他会帮我什么呀？我试过了，所有的照片都是带背景的，用电脑去修改的话，既浪费时间，效果也达不到要求。可是这一批跟刚刚那个方案是根本没得比。没办法，只能重拍。但是明天我们就要把这些样张交给品牌商，你知不知道？所以啊，今天必须完成。可摄影师阿周正在去机场的路上，而模特 Mandy 下午还有一场秀。你去想办法补救。小姐，再说我后面还有事情呢。啊，可是你以为模特儿就那么好做呀？化个妆3个小时，卸个妆也要半个小时。你让人家再化又卸，跟扒了层皮差不多。你是我们公司的签约模特哎，你想想，你要上杂志的话，是不是一定要自己又漂亮又时尚？可是刚才拍的好土，好难看啊！你能让这样的自己上杂志？你想想，我们要重拍的话，我们让我们最好的设计师在你的眼睫毛上沾上彩色的羽毛，肯定美得倾国倾城的。这种美，你说能让别人占去了，对不对？哎呀，就给我们主编，给我们杂志社一个面子嘛，好不好嘛 ？Yes， 走了。摄影大哥，求求你了，就这一次，帮我们再拍一次嘛！我真有事儿啊！就一次，求求你了！受不了了！哎呦，我服了你了！天哪！你这脸是怎么了？一天都带着妆，能不起痘吗？你们还非要让我留下来重拍？这可不是单纯的起痘问题，你这是过敏了。有什么分别？反正是不能工作。怎么了？不能拍了？你看他脸起这么多痘，涂再厚的粉底都遮不住。那咱们后期可以把它修一修吗？修，你就知道修。全世界的图片都拿去修，还要这些专业模特干什么呀？怎么回事啊？你看看，这脸还能拍吗？方丽仪啊，把邓宁叫下来。哎。有点斑，不过不要紧，把粉底涂厚点儿，应该遮得住。哎呀，我不做这样好多年。主编，我不行的。
你什么时候开始怀疑起我的眼光了？哎呀 ，OK， 被你们打败了。那我试试吧。可是陆明，你要继续找模特啊，我怕我不行啊。OK， 化妆。 手放到这里，啊，放这边好，对，这个角度非常好。手可不可以放到眼睛上面 ？OK，yes。OK。贝贝，辛苦你了。 模特开始有点进入到状态，就劳您神，多调动他，咱们每个妆也多拍一点，然后咱们选片一定要大一些，好吗？好，找什么事儿？亏你们都是杂志社老人了。来 ，OK， 戴玲，开始。好，来准备，往这边跪去。哎。 看头照，不错不错，看看下面，哇，真不错，这点也不错。哎呦，辛苦。邓玲，你的表现太棒了。好，那我先去准备下一组吧。好，辛苦啊。邓玲姐，今天多亏你了。说什么呢？咱们是一个集体，不分你我。 关键是照片能用，知不知道？陆总监，对不起啊。我一直要求自己，在我工作的时候，永远不要有机会说对不起。这不是不能做到。 如果你真的用了心的话，周天，在这里想要别人接受你的话，至少得什么？至少得穿上这个。为什么啊？哇，好高啊！淑女。 一支口红，一双高跟鞋，是做淑女最基本的要求，表示你尊重这个地方，尊重这份工作。这也是你为杂志社做的最小的努力了。我又不当模特，这么穿会影响我工作的。你是在用太阳能热饭吗？小姑娘，还是少晒太阳的好。别看眼下没事儿，过2年脸上迈出的色斑会吓死你的。我很快就吃完进去了。前面右转有家餐厅，大家都在那儿吃午饭，不算贵。 主编，又来辞职吗？不，我是来承认错误的。
那有什么不同吗？因为如果我现在辞职的话，我就永远都不知道自己还能干好些什么。杂志社每一次拍照都有一定的费用，重拍必然就是超支。你犯的错，你超的支，必须由你去负责。嗯，我负责。楼下行政部门有今天重拍的具体费用，你去办一下手续，明天把钱给交了。嗯。主编，那我先出去了。嗯。拍套照片要这么多钱？这是制作部今天早上刚刚送过来的明细。你看，摄影师要重请，灯光、美术、道具、化妆品，那所有都是双份的，啊，这些东西加起来那可不是一笔小的数目。再说了，还有我们自己公司内部的人，像邓林他们，那都不是免费的。可是我没有这么多钱。哎呦，周田啊，这你可是让我为难了。重拍的费用由你来承担，那可是主编的意思啊。在我们韩上，有谁敢不执行主编的意图啦？我看，你还是赶紧把钱凑齐吧，别让会计为难啊。我这儿有个便签，很重要，你帮我收起来哦。哦，对了，明天是星期三，给准备一杯红茶就行了。什么声音？啊？你吃过饭了？还没，只喝了一口汤而已。喂，我是以为你有急事才跟朋友告假帮你加班呢。怎么着？想跟我讨价还价？事情忙完，我先走了。哎，等会儿还有一件事儿，明天有人要给我送花，抬头会写周小姐，你帮我收一下啊。我的姓？网友没必要那么认真吧？网友，你有没有搞错啊？哎，对了，还有啊，周田，明天那个事儿你可别忘了提醒我啊。喂，周田，听着了吗？喂，周田，周田。我爸让你去他公司做个公关副经理，你就火冒三丈，你怎么了嘛？这种工作还配不上你吗？干那种工作就是浪费生命。叫你这么说，都干脆别工作得了，吃什么喝什么呀？我要做我自己喜欢的事情，这才叫生活。哎，如果这社会上每一个人都是为了生存而去工作，那这个社会一定是不健康的。行了行了，你们俩呀，一个是写少年维特的歌德，一个是娇生惯养的富家女，这件事上根本你们绝对是谈不拢的。什么跟什么嘛？我看呀，他根本就不是什么歌德，他倒像那个心比天高、命比纸薄的贾二爷。好啊，你说我是贾二爷，那你就是那个势利的，唯恐夫君得不到功名的薛宝钗。我势利？你就势利。我哪儿势利了？你就势利。不势利。势利。不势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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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坏了！哎，你说周乾也真是的啊，说来不来，给他打电话又不接，真是脑子进水了。哎，喂，我说你就别催他了，他说是在杂志社工作，实实在在倒像个造访小丫鬟，你忍心，我都不忍心了。哪有这回事儿啊？哎呀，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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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我迟到了，对不起，对不起。把钩背。哦天哪，渴死我了！慢点，慢点，慢点，别着急，别着急。哎，周田，我要问你个问题啊。刚才淼淼一直说你干那工作像造房的小丫�鬟，哎，
你给我们大家伙说说，你那工作到底怎么回事啊？唉，我何止是个造房的小丫鬟，我还是个随叫随到的贴身丫鬟，还是一个端茶送水的厅堂丫鬟，我还是一个跑腿送信的打杂丫鬟，就是那种。 像什么？就是那种集所有功能于一身的丫鬟。明白了，你是一个全能丫鬟。还笑？喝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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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喝酒！来，干杯！丫鬟万岁！我卡里只剩2000多块钱了，怎么办呀？哎，周末我下班拿给你啊！记得通知经纪公司，3点钟我必须见到他们推荐的模特儿。还有崔崔晶晶，我到现在都没看到样片。打电话给迪奥找那个洪小姐，新款到底什么时候我能够看得到？好。嘿，那钱你真的要赔啊？能不赔吗？也好，花钱买个教训。哎，方丽姨，停！找我借钱，请免开尊口。我只是想告诉你，你有一个姓李的同学打电话给你啦。我不想让周田看到。为什么呢？真不好意思，跟你也不是太熟，还来麻烦你。没关系了，好像上次你有帮过我啊。我觉得你认识的人肯定比我多，这些话你帮我卖掉，我给你提成，怎么样？如果你信任我的话呢，不妨先放我这里。要是有人买的话，我立刻通知你。可是，我想今天就把它卖掉。今天？嗯，我急需要用钱，最迟今天晚上就要。你要卖多少钱啊？你觉得呢？要不还跟上次一样，行吗？如果跟上次一样的话，你不觉得太亏了吗？只要你愿意买就行。阳光少年。哎，对不起，我们已经下班了，请问你找谁呀？我来接周田。那你是周田的男朋友？那你是干什么的呀？哦，我是养狗的。养狗的？程墨，你怎么来了？我来接你啊。走吧。走。来多久了？来了没多久。丽丽，你看，那就是周田的男朋友。令爷，你就算是有能力穿越，都没有能力算得出来周田的男朋友是干什么的。干什么的啊？快告诉我，快！我告诉你，她男朋友是饲养员，养狗的。饲养员？他也就配找个养狗的。拜拜。
甜甜，密码是我生日，不过里面没有多少钱。你有多少钱我不知道啊。砸着吧啊！甜甜，要不让我爸妈再寄点过来？不行啊，我也不能让我爸妈知道。哎，向淼淼借吧。你要不好意思开口，我跟她说。嗯。承诺，我真的弄不懂。我错了，我承认，我也努力去弥补我的错误了。我不明白为什么他们还要像这样惩罚我。我真的没有存心的想要犯错误。陆明说我工作不用心，我没有，我真的没有。我又想努力的做到更好，真的。不渴了。嗯。走。干什么？我眼泪。干嘛擦我身上啊？你干嘛擦我身上？是你非要我擦下来，我可没让你吗？你这是宠物怎么不听话呢？啊！讨厌！妈妈，快点！阿芬娜，记得到点儿去接康康放学哦。放心吧。妈妈，今天你会到冯老师那儿听我拉小提琴吗？冯老师说我是他们4个学生中最有天分的一个。真的呀？不信你去我姥姥。我当然相信，我的儿子一定是个小天才。嘿，妈妈，下个周末我同桌朱浩宇的生日。陆明，在哪儿呢？抓紧呢，我已经在路上了，订了28号的位子，千万不要让客人等，知道吗？嗯。钱总，韩露，下午我需要把那些备用所有的衣服你都拿来给我看，好吗？来，就这样。进来。
乔总监。啊，周田啊，钱我还没有凑齐，可不可以晚几天呀？几天啊？也许2、3天就可以了。也许4、5天，最多1个礼拜，我就把钱凑齐，绝对不会赖账的。哎呀，你这丫头性子还挺急哈啊！哎，这样吧，我看每个月从你工资里扣1000块钱，直到了扣够为止。你有意见吗？行行。可是主编能同意吗？这件事情我说了算，你在主编跟前就不要再提这件事了。乔总监，谢谢，你真是帮我解决了一个大难题。虽然你们平时都叫我总监，可是在我心里啊，我是把你们当朋友的。以后啊，有什么困难就尽管来找我，啊。乔总监，你跟主编真不一样。哎，其实呀，像重拍这样的事情，在杂志社那是再普通不过了。不过，不同的主编有不同的解决方法。周田，你知道韩主编为什么非要让你赔钱吗？不是因为杂志社的规定吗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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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这件事情其实完全可以更人性化的处理。主编啊，是想用钱摧毁你的尊严。那这么做对他有什么好处吗？拿人不当人，这是他的乐趣。整个韩上的人都知道，这短短的几个月，就像你这种级别的助理，就辞职了好几个，而且啊，都是工作在2周之内的，都是受不了他的暴行。难道就没有一个人敢抗争？唉，这想留下来的吧，不敢；这不想留下来的呢，当然就没有这个必要了。如果我没有做错事情，他也这么对我的话，我是绝对不会忍气吞声的。乔总监，那我先去干活了。嗯，好，去吧。哎，周田，我仔细的想了想哈，还是这样吧，每个月呢，先扣你500块啊，这样发工资的时候，你也可以多买几件衣服。好在男朋友面前漂亮漂亮。谢谢乔总监，不客气，去吧。从现在开始，你要牢记你听到的每一个字。第二，我是首席助理，上级；你是初级助理，下级。第三，你首先为我跑腿，我不在的时候才能让你为主编跑腿。跑腿？废话，助理不跑腿跑什么？请你学会用嘴说话，因为主编在跟你说话的时候根本不会看你。哦，知道啦。喂 ，Hello， Pierre， 那 what？ number friend， air friends。快，给他接。Hello。OK， hold on。I will keep it. Bye. 对方说呢？
对方说，皮埃尔先生是坐明天早上法国航空公司的 AF8090号航班，准确到达时间是早上5点15分，让我们去接机。他说他没有带随行人员，就一个人，但是行李很多，让我们找一个大一点的车去接。好吧，你今天可以走了。明天上班第一个任务，接机。哦，皮埃尔是什么人啊 ？Oh my god！ 你这个问题最好别让主编听到了。皮埃尔是什么人？皮埃尔是全世界时尚界里最著名的经纪人之一，世界上很多大名鼎鼎的设计师都是他的人。你最好上一下百度，搜一下皮埃尔的资料，别明天见了人家一问三不知的。方令仪，如果你再让我听到你发出的声音，你就倒大霉了。对不起，主编。他被录用了？怎么可能？难道他是主编的亲戚熟人？当然不是。那他父母双亡，兄弟十载。主编起了恻隐之心，动了慈善之念。绝对不是。那他真的过了主编面试的魔鬼三关吗？不可能！要是真的，咱们俩的名字倒过来写。莫名其妙，倒过来，奇妙莫名。哎，我看这倒是唯一的解释啊。主编，怎么样？我的眼光不错吧？有别的事吗？丽兹在创刊礼上突然撤掉广告，这么大的事情，主编，您的广告总监事先一点觉察都没有吗？正因为他已经不是我们的广告总监了。可是他毕竟丢失了像丽兹这样的大客户。你呢，就管好你自己该管的事，客户方面，你不需要操心的。Fork 压低价格跟我们抢广告商，主编，看来这几年你跟 Fork 的交情还真的不浅啊。我来，主编，来，我来。慢点啊，主编。